很有男子气概吗？啊，少许呢。少许。我觉得你很有。What do you mean by 少许？为什么一点点？什么状况？什么状况？什么状况的时候比较有男人味？付钱的时候。付钱的时候。但是我觉得你们两个就是随时都很有男人的样子。对，因为我们随时都带钱，随时都带卡，出去的时候都有带卡，刷卡付钱的时候很有男人味了。哦，付钱的时候很有男人味。朋友都说我们很有男人味，很 man 的。所以你跟女生出去的时候，你都一定会付钱，一定的，就是绝对都是你付，绝对是，不管只是普通朋友或女朋友或是谁，都一定你付。对，我觉得就会有这种习惯跟责任感，这算责任感吗？就觉得女生是要用来照顾的。哇哦。对，所以感觉就是要对服务他们的感觉。嗯哼，帅。但如果有女生，她只是她，比如说跟你出来，她会跟你说，她坚持说，哦，一人付一半，她也不想要你请，那你会怎么办？就可能待会就是你说，如果是吃饭，我干嘛？对啊，如果他出来跟你吃饭啊，东他觉得他就是付自己的，那你会？通常我还是会坚持是我付了。你还会坚持付？对啊。哦，也是习惯了。习惯，习惯就对了。对。那如果跟男生朋友嘞？男生朋友 Go Dutch， Go Dutch， 跟男生。